你好，我是刘妈妈。今天我们要来唱一首台语歌谣。唱歌之前，先看看我手上拿什么。这是一个胶带。胶带很特别的，就是黏黏的。我的手这样就被黏住了，黏黏的。黏黏的，黏黏的。OK，我如果胶带不小心粘在身上。粘在身上哦，不小心又粘成不一样的样子哦。我不小心粘这样，我不小心粘成这样啊。我想，我们如果去到外面，这个样子一定是全身不舒服，全身不舒服。那我们在生活上有一个黏黏的东西。它干了以后就不粘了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柏油，柏油路要铺柏油之前，那个黑黑的那个柏油，柏油我们在小的时候没有干的时候踩过去，它常常会粘在我们的鞋底下，然后你踢也踢不下去，踢也踢不掉，很生气，还要用一个竹子或什么东西把它剥掉，黏哒哒的。台语歌谣里头有一个。点啊嘎，好，点啊嘎，黏着脚，叫阿爸买猪脚，猪脚苦，滚烂烂，枵规规囡仔，老脆烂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点啊嘎，就是柏油那个胶，点啊嘎，黏着脚，柏油那个胶黏到我的脚，哎呦，就像这样，叫阿爸买猪脚，叫爸爸去买猪脚。哦，我们这个是儿谣里头，它就是一个好玩，没有为什么。叫爸爸去买猪脚，滴卡扣滚暖暖，猪脚很不容易煮熟，因为它很厚很踏实。那猪脚常常会剁成一块一块，滴卡扣就是一个一个的猪脚，滴卡扣滚暖暖就是已经煮到非常烂了，要归因呐，老脆暖。哇，小孩看得都流口水，好想吃哦！点啊嘎，念着卡，叫阿爸买猪卡，猪卡苦，滚暖暖，腰骨囡仔老脆暖。点啊嘎，念着卡，叫阿爸买猪卡，猪卡苦啊，滚暖暖。要归囡仔老脆暖，小孩哪有那么简单？小孩一定是调皮的哦。好，小孩很调皮，有的时候会拿一些东西过来玩。好，拿一个东西过来玩，我可能是点啊嘎，念着卡，叫阿爸买猪卡，猪卡苦啊，滚暖暖。要归囡仔老脆暖哦，东西有非常多东西很好玩。我如果杯子拿来呢？干嘛嘎，两脚跨，跟阿爸买地卡，地卡破啊，滚暖暖，要归囡仔老脆暖。小朋友都很调皮，调皮的孩子才聪明。杯子、奶粉罐，对，我如果是这样敲，哦，有点吵，不要，声音太像，再一次。点啊嘎，念着卡，叫阿爸买猪卡，猪卡苦啊，滚暖暖，要归囡仔老脆暖。哇，小孩非常非常喜欢玩，对，好，我可以在这个，这是一个罐子，对，好，我可以在罐子里头玩。点啊嘎，念着卡，叫阿爸买猪卡，猪卡苦啊，滚暖暖，要归囡仔老脆暖。OK。非常非常可爱的一首歌谣，
我如果把它写成薄雨啊，它就像这样，啊，薄油胶粘到脚，叫阿爸买猪脚，猪脚圈滚烂烂，贪吃小孩口水流。哎呦，我要唱还有点难呢。薄油胶粘到脚，叫阿爸买猪脚，猪脚圈滚烂烂，贪吃小孩口水流。哎呀，这是我在玩的。阿妈家念着卡，叫阿爸买迪卡，迪卡口滚暖暖，腰骨筋呐老脆暖。好可爱的音乐，拜拜。